Hello， 大家好，第一方车王老刘。今天老刘准备干个大活，开着我后面新造的这个大家伙，从安徽六安一直开到上海，500公里。我们现在是在做底盘的最终要上路之前的所有调试。然后该加尿素加尿素，该加油加油，对吧？整个车的上装我们昨天刚刚做完。加尿素的口，这个浓度是多少啊？现在对这个东西是有要求嘞。潍柴专用232，希望它到了32%吧，要不然的话也是个问题。尿素加一半就行了。这个前后两辆，前面这个是一个横床版。后边这个是一个纵床版。来，大家看看这个车的内饰啊！我先给大家把这个车的灯打开。这帮抠门人，逆变器是不用关的，你看他们就不会用。我给他们选的逆变器，怎么还需要关呢？不可能的。顶灯、灯带、卫生间照明灯，好了，我们现在已经把这个车的所有灯带、灯光都打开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现在这个车的整体内饰效果啊，刚刚下线了几分钟，乘用车座椅坐起来也十分舒适，长途驾驶一点都不累啊。底盘部分大家可以看看，轻卡底盘，视野十分之爽，坐在这个车上开车看别的车都跟小朋友似的哈。然后右手边是冰箱以及微波炉。上方是一个大大的额头床。这辆车与我们的网红1号不同的地方，就是它采用了是后纵床的布局。纵置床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睡一个大人带上一个小朋友没问题啊。超大号的家用洗衣机，长途旅行必备的大衣柜啊。然后卫生间部分。大家可以看看这个卫生间，虽然不说宽敞明亮吧，但是正常的洗浴啊什么的空间还是够的。它毕竟是一个轻卡底盘嘛，对吧？小也小不到哪儿去。大家可以看一看这个，我们给它做了一个折叠的洗手盆儿，看到了吧？折叠起来，这样的话呢，平时还很节省空间。淋浴的时候在里边淋个浴，对吧？这个空间。看脚部空间其实最能说明问题。蹲个马桶。好了，我们出去继续聊车。这辆车采用的是小米 1.5 匹的智能空调，手机也可以操控。然后在纵床部分，我们为大家做了一个大大的外推窗，这样的话呢，平时躺在床上也可以欣赏风景嘛。特别到了那种山清水秀的地方，对吧？无论是躺在床上推开外推窗欣赏风景，还是一家几口人坐在这个位置，对吧？吃着饭聊着天，嗑着瓜子，推着外推窗，哎呀，这种感觉太爽了。最后不得不提的就是我们这个超大号的额头床了。这个床的尺寸十分 happy 啊，是2.1米乘以1.4米，标标准准的大床了，对吧？床下是一个小米。哎呀，床下是一个小米智能电视，我天儿，这个机构真的很重啊！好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块是一个43寸的小米智能电视啊。好了，我们网红2号的外观内饰就为大家介绍到这儿，最后就是聊配置与价格的时间了。现在这辆车是在上海房车中国营地，当时我们从厂子开过来500多公里，然后我也做了深度的体验与试驾。有什么说什么，平头房车有它绝对的优点，比如说大的空间，对吧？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现在后面这个居住空间、应用空间超级大，特别爽。当然了，它也有它的缺点，比如说噪音大，开起来舒适感不如依维柯这种车，这种都是我们不能否认的。但是考虑到它的总价位，40万以内就有如此大的空间，
而且轻卡底盘开遍全国，对吧？各种工程车、物流车全用的轻卡底盘，这种车的故障率啊，实际上是挺低的。先说报价，我们这台网红2号的报价是36.98万。这辆车是由我军工厂以及经销商以及各大网红媒体、房车媒体联手打造的。我们就是要做标准量产车型。您现在看到的这台车已经开始接受订单了，并且已经开始量产了。后续可能开始排产的时候，1个月10几台就陆续下线。我再跟您说一下，为什么我们当初要设计标准布局的车型，只是因为这种布局最好卖。您如果买一辆车，您不希望卖的时候奇奇怪怪的卖不出去吧？这就是为什么个性化定制实在是很难在我们中国房车市场走通，因为老刘也做过很多个性化定制的房车，帮着我们车友去做，最后无一例外啊，就是说的这个车只有用户自己用着特别爽，等到他卖的时候就特别揪心，因为大家见到普通布局已经见得很习惯了，你知道吧？你让他把这个一个很奇怪布局、很个性的东西，对吧，放到这辆车里，你想想别人能不能接受？是不是把你这东西扒了重做？现在房车公告又查得这么严格，所以我们现在只推这种标标准准的车型。最后再跟大家说一下这辆车的水电部分，1200安时的锂电，基本上配置已经到头了，上方配了800瓦的太阳能啊，就是说的您正常在户外用个2、3天，完完全全不用考虑电力的补给的。甚至如果说不是太热的地方，需要24小时开空调那种地方，这个车上的电您能一直用，一直用，一直用。水的部分我们用了260升的清水箱，平时的话高速服务区也好啊，或者说的国道啊，特别是国道，有很多给大车补给水的地方，5块钱加满1箱，对吧？这种地方你们直接去找去加就可以了。最后再跟大家说一下这辆车的优势，我们这辆车是在军工厂制造的，做军车的地方做的东西，大家自己去想它的品质。我们做这辆车的人跟做方舱的人是一拨人，所以呢，所有的执行标准我们都是按照军标走的。可能有用户问了啊，那怎么可能做个那个房车还采用军标？是因为他们是一拨人，也没必要因为你房车这点产量改个标准出来，对吧？没有必要的。所以我们用的东西、配件、物料、人员都是一样的，跟军用方舱是一模一样的品质。我不敢说我房车内饰有多豪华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们的安全标准绝对是最高的。好了，这辆网红2号房车就为大家介绍到这儿。如果您对这辆房车感兴趣，记着联系老刘，因为这车是我们做的，您联系别人也没用，全国独家。如果您感兴趣，记着联系我，我是地方车网刘志成，我们下辆房车再聊，拜拜。